叔叔我啊，在煎饼摊的煤气罐后面安家3年了。摊主老李总把面糊建到第3块砖缝，凌晨收摊时会留半片脆皮在铁板边缘，由星子凝成琥珀色的月亮。他围裙口袋永远揣着本起皱的路灯维修手册，第5页夹着张泛黄的病历单，边角被油渍淹成了焦糖色。那本手册的塑封皮是老李儿子的，小年轻当年穿着橙黄工作服来装路灯，螺丝刀别在腰间像个侠客。他给叔叔搭过核桃壳避雨棚，有回修完路灯还掰了半根玉米，说这品种叫金银双色，颗粒黄白相间，像铺了层月光。老李开始对着空气说话，是在白露那天。他擦铁板时忽然笑起来，小崽子又忘带扳手了吧？叔叔抬头，只看见路灯头下的光晕里飞着几只猛虫。手册第5页的电路图背面有行蓝色圆珠笔写的棒，这批 LED 灯能亮10年。第一片银杏叶落在煎饼车顶时，老李把病历单折成了纸飞机。叔叔蹲在装鸡蛋的纸箱里，看着那架飞机摇摇晃晃撞上路灯柱，病历单背面的 CT 胶片在风里闪了一下，像极了他儿子工作证上的反光膜。冬至夜，老李没来出摊，叔叔啃开他忘锁的工具箱，发现手册第5页夹着颗生锈的螺丝，正是当年固定那盏路灯的最后一颗。路灯底下新添了束蔫掉的百合，透明包装纸里夹着张外卖单，收货人写着路灯维修部小张。现在叔叔学会在凌晨4点啃醒老李的闹钟，他布满裂口的手把着铁板铲，给每个煎饼磕鸡蛋时都轻声说双蛋，不要凑。仿佛路灯下还站着个饥肠辘辘的年轻人，工作服蹭着灰，安全帽歪戴，等着把烫手的煎饼揣进怀里暖手。昨夜暴雨浇灭了整条街的路灯，老李突然冲进雨里，举着那本手册第5页对准漆黑的天穹。湿透的纸页上，蓝色字迹在闪电中悠悠发亮，恍惚间拼成了弯弯绕绕的银河。叔叔我啊，在他颤抖的影子里堆了个面糊堡垒，就像当年那个年轻人教我的那样。天亮了，最新款太阳能路灯开始自动充电。老李终于发现叔叔藏在煤气阀后面的东西：23颗完整的花生，5粒包好的瓜子仁，还有片被机油染黑的银杏叶，那上面用牙印刻着歪扭的图案，恰似手册第5页的电路图。